大家好，今天咱们画一张山水云亭飞瀑，先把亭子来画好。接着山石轮廓画，瀑布流出水口位，山石干笔来皴擦，顺手画出山间云，画云淡墨干笔皴擦画。山石形状多复杂，要常练习多写生，画好画面就生动。下面石旁配松树，松枝扇形交叉画，山石头上点朱砂，显示山头有小花。然后山石上颜色，明然赭石暗花青，花青也把亭子染。云亭飞瀑就画完，喜欢点评加点赞。